大家好，这堂课呢，我们换一个题材讲山水。我原来计划里边呢是画石涛的这个风格，这个呢是清初的时候是个很有名的画家，叫做清初四绅，中国绘画史里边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里程碑。这里边呢，这四个人里边，前两个我们今天来临摹红人的，然后第二个是昆长，然后八大石涛，这后边这两个应该大家都知道。我觉得他们的地位在中国绘画的或者是世界绘画的地位应该是有点像梵高跟塞尚在世界的这个地位，就是起了一个很大的一个转折点，所谓的表现，画画的东西从写实到表现。所以这个跟西方里边的这个印象派的发展出来也是一样，从非常写实的技巧发展到表现的技巧达到一个顶峰。这个印象派的中国呢，是在笔墨方面跟意境方面达到一个表现的高峰。当然这个表现呢，事实上呢，都是从明朝的时候，也事实上明四大家的时候也是一个高峰啊。这个是清初四绅，然后还有一个明四大家，事实上元朝也是个四大家，所以这个是中国喜欢凑个四。一方面来看它的这个历史啊，看看它的题材跟它的变化跟那个历史的关系。这四个人的时候都是清初，四个全都是出生在那明末，更重要的这个前两个呢，事实上都参加了抗清的活动，然后失败了之后呢，就变成僧人。红人清兵入关之后呢，抗清活动然后失败了之后，就到了武夷山。昆蟾呢，抗清失败之后呢，也是成为僧人。后边这两个呢，都姓朱，属于这个明朝的王族啊，姓朱的这个王家的后代，所以这个四个跟那个明的关系非常大。所以呢，你可以通过这个历史的变迁，可以看出来，在这个时期呢，因为一方面朝代变化，一方面呢又他们的这个贵族的身份啊，所以或者是跟前朝的这个身份，所以他们的画风里边呢，有一点非常脱俗的这种感觉。他们都是生活在中国的江浙一带，这个特别是今天我们要学的这个红人，中国有一个著名的一个画派就是黄山画派。黄山画派里边呢有一个分支，事实上从他这个开始叫做新安画派。但新安呢事实上就是黄山那地方，他出生的地方呢是安徽的，这个是念泗县啊，泗县这个地方应该是黄宾虹的家乡啊。所以包括我们现在的笔墨啊，这些笔啊、纸啊，都是包括仙子的仙啊，这个仙字啊，也是出自安徽。所以这个安徽这个地方跟中国的绘画有非常大的关系。黄山画派呢，事实上最早呢是从黄公望开始。所以我今天放上去的那幅画呢，是啊，进一步我临摹它呢，事实上呢，它是红人临摹。黄公望，然后我临摹这个红人，他们的特点，也就是说我们今天会要来学的这个最重要的特点呢，就是用干笔长线，基本上用中锋。所以我们以前讲过这个笔锋的这个变化，特别是在山水里边，一般来说我喜欢用各种的对比，中偏锋、浓淡、深浅、轻重，用笔的这个轻重，所以这个里边的变化非常多。但是现在我们今天呢，把它给收一收啊，来强调怎么样学习他用非常简洁非常长的这个线，用干的这种线把这个形态给画出来，形态跟位置，这个位置是很重要。就是说你看他的这些画里边，今天来画的这两幅里边，第一堂课画中树的这一幅，就你看非常的简洁的一个画面啊，这里边呢都是用一些非常干的用笔，在这个干的这个用笔里边呢，我们再来讲究浓淡的这些用笔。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构图怎么样来把这个画，我实际上先画好了这个，实际上就是上照他这幅画，但是我觉得这个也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过程，就是说我们自己再把它给构图一下，画的时候不一定一定看着他的这画，最好的是看着自己的重新的构图，然后看他的时候呢，看他的这个笔墨。那这里边呢，一方面我们学这个松树啊，一方面呢学这个另外一种把这个山水里边的这个 highlight 出来的这个笔法啊，比如说我们以前用过这个拍点，这是一种笔法，现在画一种小草啊，
山上的小草，水里的这个小草，这一种呢，我们来看看怎么用这种中国画的这种笔法来把它给画出来，这个 highlight。所以今天学的这个几个重点，一个重新来看看这个松树啊，学它的这个画法，用非常干的这个笔；第二个山水，再继续用这个很干的这种中锋的这种笔，长线的这种笔来画一种清秀的这种笔。这个构图，看它这个画里边东西非常少。怎么样使得这个画面看起来有内容？这事实上呢，就也是这四个人的这个画的特点。是四个人里，如果来学他的这个画，最难学的是八大，他的东西非常的少啊，就是说里边的笔墨非常的少。第二难学的就是十他，他这个笔墨里边呢，就除了这个我们今天说我们退到这一步，一切都用比较中锋的这个用笔来写。事实上呢，在石涛这里边呢，就是这个变化就更多，这个笔墨的这个变化非常丰富。然后这前头这两个，事实上那个红人就是事实上更经常叫他的名字叫做建江，他的笔墨是比较规范一点，但是这个意境跟这个四个人的这个风格有一个非常明显的一个连贯性。从他这个开始呢，我们以后再来学学石涛。好，我们就按照这个构图。笔墨呢非常简单，建议大家用两根笔，一根呢稍微浓一点的墨，一根呢稍微淡一点的墨。下纸之前呢，最重要我把这个笔呢试得比较干一点。这个笔比较干有什么好处呢？一方面体现中国画的这个笔墨，另外一方面呢，迫使你把行笔放慢。我们来先来画这个松树，我现在是用于稍微浓啊，就只加了一点点水的这个墨。我们来画这棵松树啊，前头的这两棵松树，我们从这个松干开始画。虽然我说的这个中锋，但是我这根笔呢，还是就是说画这些粗糙的这些那个树的树干啊，我还是有一点变化，不是完全是中锋啊。但是基本上就是说比我们以前那个写的好像相对比较，这根笔拿的比较直一点啊。就以前我说过这个，我们画竖啊，有一笔立了这个位置，比较随意的立位置。第二笔呢随着这个你画出来的这个位置啊，稍微把它给控制住啊，把它给收回来这个。所以这也一样啊，所以好像第一笔啊，把这个轮廓给定下来啊，把这个轮廓的一面啊，这个树干的轮廓。第二笔呢，你随着你这个第一笔啊，来把这个画成一个圆柱体的这个。好，这个松干啊，然后我们来看看这个，把它的这个枝干来把它给布置一下。你看我现在用的这个笔。用的这根笔啊，你用的比较顺一点啊，就是说笔的笔锋呢，你可以把它抹的比较顺一点。虽然我们在画这种粗糙的这个东西啊，因为这个比较适合你这个画中锋。好，然后呢，接下来呢，我们来画这个树的这个树皮啊。这个树皮呢，画这个圆圈啊，所以你可以稍微用稍微淡一点的这根笔也可以啊，但是一样啊，又是把它给抹得比较干一点，然后呢，一样把这个笔锋呢，把它抹得比较尖啊，然后来画这个圆圈啊，这个比较，你看看它的这个。他怎么画啊？他也是有圆圈，但是这个圆圈呢不是特别明显啊。但是这个用笔呢，就是说这个在画圈的这种用笔啊，这个是什么道理呢？就是说我们事实上圆圈是一种基本的笔法，是吧？但这种笔法呢，你相当于通过这种基本笔法积累呢，使得这个树的这个表面呢显得有明有暗啊，所以通过笔法来表达出来这个明暗。好，我现在回到刚才比较浓的这根笔，我的笔尖 touch 了一点，稍微浓一点来画这个树的这个
中间的这个眼睛啊，所以你看，你可以根据你这个画面上面哪地方比较凸出来一点，因为这个有点像树的眼睛眼啊，所以你不一定要照它的这个位置，你根据你上面画的你这个结构啊，来把这个眼睛给就是说树的这个结啊，把它点上去啊，一下子这个结构就丰富起来啊，这个树的，所以你会根据你好像你。你原来这个圆柱体画的不是太完整，你可以加一点这个，把这个好，我们现在来看看这个整体结构啊，这个树的这个整体结构，就这个整体结构呢，就由这两个分叉的这两个分支啊，所以这时候呢，你要稍微看一下这个整体上，你看这个这么大的一个树干是吧？然后你要使得这个分叉呢，根据它的这个画面，我们也不想太大的改动，但是这时候你也要注意一下这个你这幅画里边的这个平衡是吧？所以这么大的一个粗干是吧？然后你要跟你这个画面这个松针又不是很多，所以你要怎么样平衡呢？你要把这一根树干呢，把它给画的长一点下来啊，使得这整个画面这边的这一团松叶就能够把整个画面给平衡起来，把这棵树给平衡起来。所以这个就是在构造这个位置、构造这个景物啊的这个。你要想象一下，你也假如这一根不是这么长下来，然后最后呢，你又想跟它一样画比较不太多的松叶啊，不像我们以前画的很茂盛的这个，就那这个树就看起来不太自然啊，不太平衡，非常大的树干，然后你所以这一根往下伸的这个位置很重要啊，这个很就是说这个才构图上面很有意思，就是说通过非常简单的用笔啊，把它的这个平衡，把它画面上的这个平衡或者东西的平衡，把它恢复了这个平衡。好，接下来就我们来画这个松针啊，这个跟我们以前学的是一样啊，就一个一个单位。但是呢，你看我们以前老强调过一个，就是说把它画茂盛啊。今天呢，它这一个呢是跟我们以前说的不太一样啊，但事实上更难画啊。你怎么样画的不是特别密，但是呢又能够画出来一个结构啊？所以不是特别密，但是大家要注意这个每个单位之间的互相的重叠啊。所以有很多重叠，但是虽然总体上来说不是特别密，不是像以前像很多重叠的这个那个位置不是特别的多啊，就是那个重叠的这个，以前我说要画出来这个顶上的这个茂密的这个结构是吧，这个也是一种画法，但是现在这个是在画把它画的比较细呢，事实上是更难一点啊，就是说你怎么样控制好这个每两个单位之间的这个交错，有交错多少。好，你看这个基本上这个这一团啊，跟这个比较粗的这个树干就达到一定的平衡是吧。第二上边这又是一个能够上边的这一团跟下边的这个有一定的这个平衡。就我们画学习建江的这个，或者包括这个这四个人的这种画的，就是说很难的一点呢，就是说怎么样每一笔都非常的清晰啊，画用清晰的笔墨来画山水，然后又不是特别的
多的用笔啊，然后每一笔每一笔都看起来都有点像，每一笔认认真真的，这有点讲究啊，就是不是特别的这个特别多的堆积，而是用这个每一笔的这个笔墨，仔仔细细把这个把最后的整体结构给表达出来。所以这一点呢，是学八大就是更明显啊，就是说学他们这些画比较难的一个地方，怎么样又画得少，但是呢，最后的效果呢，又是整个画面又不觉得欠缺太多啊，不觉得欠缺。好，这个是我们一下子画出来一颗啊，所以大家你看看你自己画的怎么样，来。是不是能够画出来这个平衡的这个感觉啊？就不是太多的东西，但是呢，能够画出来这个平衡的这个感觉。你可以适当的再加一点这个树枝啊。以前我们画松树的时候强调过这一点，就是有树，那个松树的那个有一定的树枝呢露在外边，这个树枝呢也是它的基本。笔法里边的一个部分啊，就是说构成这个松的这个基本笔法的一个部分。好，我们来画后边的这一颗，还是很干的这个笔，但是你也可以稍微沾一点点水啊，把它给稍微变淡，但是用不着变得特别淡啊。好，你看它的这个构图里边的第二棵树啊，第二棵树。跟前头这根树呢交错在一块，这是一点，是吧？使得这两棵树中间有一定的呼应。但是你看它这个第二棵树稍微有一点弯啊，稍微有一点倾斜，但是最后的这两棵树平衡在一块啊，所以这一点点倾斜是很重要的一个啊。然后从这个倾斜里边呢，你要通过这个。顶啊，它这个树上面的这个叶子呢，又把这个树重新又恢复平衡啊，所以有一丁点倾斜，不要倾斜太多啊，基本上，然后这两棵树呢又很重要，把它给互相交错在一块啊，所以这是第二棵的这个，特别是这个第二棵呢，显得很高大的这个。好，这个我们继回来再画这个树干啊。中锋啊，然后至少两笔来构成这个树干的这个轮廓，非常清晰的这种用笔。我跟他一样，有一点点倾斜啊，所以你这个有意识的这个。还有另外一个呢，是你看它这个树叶的这个。分叉，就是说这些分 branch 啊，这个分支的这些排列啊，就是说顶上相当于有一层是吧？但是你左右啊这两个分布不要太对称，但是最后呢又整棵树能够达到平衡啊，恢复平衡。就是说，你不要两边啊都完全对称啊，就有一面多一点这个分支，有一面少一点这个分支啊。但是最后呢，你又能够整棵树达到这个平衡。我们仔仔细细把它这个轮廓给画出来啊，看起来这个笔很少啊。但是仔细你过后，我们再来分解出来。事实上，这里边用笔很多啊。所以看起来少，但是实际上用笔不少啊。为什么呢？你可以看看过后这个，除了这个顶画出来松皮的这个质感的感觉之外呢，还要画出来松啊，有一些点啊。好，这个分支的这个。姿势也很重要，这个也就是
那个我说过的这个形态还有位置啊，所以这个这一些都是在这个画面非常简洁的画面上面，这一些那个位置就显得特别的重要啊。就是说，不是不光是简简单单的这个松的这个形态啊，还有这个相对各种各样的相对的这个位置啊。所以你看这个，我们现在看这个，这四个分支是吧？分叉啊，这个呢，这一个角度，这另外一个角度，这左右啊，这个四个，然后呢，又使得最后这棵树啊本身一定的平衡，跟已经我们画上去的这一个树呢，有一定的这个平衡啊，所以这个。好，我们来画这个树皮啊。这些呢，我们强调就是这些树皮、这些笔法，我们是要画出来。一方面画出来它的这个质感，一方面呢又是要画出来它的这个立体感啊。所以你不要光画这个树皮啊，然后画出来有一面明，有一面暗啊，或者是，所以这个笔法呢，虽然是画圆圈的这种笔法啊，但还是有稍微有一些。不要太规整的这种啊，但是又一方面呢，又画出来它这个松林的这种感觉啊，所以这个是这些用笔。虽然我说是中锋，但是这里边呢，我画这一些比较不是太轮廓的这个东西呢，我还是一般来说，你可以把这个笔稍微拿偏一点啊，就是说这。这个差别在哪呢？这个像这个是轮廓是吧？那个树干的这个轮廓，这里边呢是相当于在画这个东西的这个质感的这些用笔呢，你可以把笔拿的变化多一点，我现在拿斜一点啊，画出来这些有点粗糙的这个感觉。好，我现在笔尖呢稍微去 touch 一点，那个稍微浓一点，我们来画这个树的眼树的这个木啊这个。结眼嘛，这个应该叫做什么？这个树的，所以你要根据你这个画面，你这根松干啊，你自己来定，不要用不着画的跟它的位置一样，你应该跟你的这个画出来，来相当于做一个补充啊。好，这个我这里有点凸出来，所以我现在来。加了一个结眼在这里啊，这下边呢有一点这个凸出来，我也是加了一个，这里这顶上我也就再加一点啊，所以使得这个简简单单的这个松干啊，就是有很多小 detail， 你再仔细看看它这个岩画里边啊，松干上边也加了一些点啊。这个就显得这个树比较苍老的这个感觉，所以这些点的这个位置也是你不要太经营啊，稍微有一点变化的这个点的这个位置非常简洁，但是呢又一下子加上去了之后呢，形成一种比较苍老的这种感觉啊。好，现在你看我们花了很多时间啊，画这个树干，就是说这个。我们现在我换那一个稍微淡一点的这根笔啊，那你屏幕上面可能还是看不太出来，但是你就是说这时候呢，我们还是用很干的这个笔，但是还是你可以画出来一种变化啊，这个就是墨的变化。好了，来画松针啊，中锋啊，然后把笔尖抹的比较。尖啊，然后来画这个松针，还是一样哦，不会太跟我们以前我讲的不太一样，就是说画的不是特别密啊，但是这时候呢，应该就是为什么更难呢？就是说你要不是特别密，但是你要画出来最后的这个效果呢？不觉得稀稀拉拉的这个感觉啊，这个我以前画松的时候，我在评论的时候经常用的一个词，就是觉得你要是
这些松针的这个单位互相之间离得太远的话呢，就会产生一种稀稀拉拉的这个感觉啊，就是有。啊，所以你虽然这个每个单位不是特别多，但是呢，你可以通过这个重叠的程度啊，使得制造出来一种茂密的这个感觉。还有这个不同 branch 之间啊，稍微有一点交错，但是也不是太多，因为这它本身的这个用笔就非常的省略啊，所以这两个之间啊。有一点的这个交错，但是稍微有一点交错就行啊。有，就是说这些松针这两个单位之间啊，稍微有一点交错。还有这个松针呢，我们再复习一下，就是说这个每一个单位里边呢，你看所有的这些笔。就一个松针的这个单位啊，就几笔都是记在一点，所以记了这一点之后呢，产生的这个效果就是有一个单位，有一个中心，是吧？是这个，虽然你看这个里边这个用笔很少，但是最后通过这个把笔记在把这些那个一个单位的这些笔啊，就是说最后的笔都收到一点。然后呢，你看这地方呢，就激出来一团墨的那种感觉，这个呢就很好的产生一种茂密的一个感觉，就是说你这个松针不一定是真的看见的松的一针一针，而是作为一个抽象的一个单位啊，所以这也就是说为什么有了笔墨之后呢？虽然也是画这个松的这个单位，但是你用不着，你要是控制好的话，用不着画特别多啊，用笔不用特别多，你就可以把这个一方面把这个用笔的这个笔墨之妙把它给表达出来，但是呢，另外一方面呢，又能够把这个把它的茂密的这个感觉给表达出来。好，这个我们现在画这边的这一团啊，我们稍微跟他画的稍微跟他不太一样一点啊，就是说这也，你看松，我以前说过这个松的一个特点呢，就是说这些干跟枝有时候呢会露出来啊，像我们可以补一点，像刚才这个那个松叶下边可以看见一些松枝，这个也是成为松的这个茂密的，那就是说这个叶子的这个 body 的一部分啊，除了这个松针之外，还可以看见一些树枝。我现在这一团呢，我现在把这个树枝露在顶上，然后呢，这个所以跟这边不太一样，我松针从这里开始画啊，就露出来一点这个树枝在顶上，我现在用墨的这个变化呢，我都是笔尖去稍微 touch 一点那个顶上，然后变成下边啊，所以你看这一支又落在它下边啊，稍微有一些变化啊。好，这个下边我们再来补一下啊，补一些。哦，你看这个跟我们以前画的有一点不太一样，是吧？就是说用笔呢不是特别多啊，但是这个事实上也是应该更难啊。就是说怎么样画出来，虽然用笔不多，但是不没有产生一种稀稀拉拉的这个感觉。所以一定要控制好这个单位之间的互相重叠啊。然后最后还是有一样要注意，这些单位给你凑出来一个什么东西呢？一个外轮廓啊，所以最后呢，这个外轮廓也是要注意，这个是
这个什么外轮廓呢？就是最顶上的这个啊，这个外轮廓，这个一个一团松针啊，最后你这些单位凑起来，最后一个外轮廓啊，所以整棵松看起来，最后从远处看起来啊，由这个外轮廓构成一个整棵松的这个整体。好，松就画到这，然后我们接下来画下边的这个山水啊。现在呢，我们再继续用这根比较淡的这根笔啊，继续把它变淡，再来画这个结构。然后呢，最后有了这个比较淡的这些用笔，比较淡又是比较干的这些用笔，然后来再加上这些 highlight 的点啊。好，你来看看它这些，就说那个。它这些皴法的这些用笔啊，非常干、非常干胶的这些用笔，你用不着，从结构上面用不着，完全跟它一样啊。那这时候呢，我稍微跟它画不一样的地方呢，我稍微这里稍微跟它那个。组织一下呢，就是说这两棵树，这你看了一下这个落地点啊，这以前我们画山水的时候讲过这个，就这个落地点，你看我把这两个山坡这个落地点给它错开，这个跟那个岩画不太一样啊，就一错开了之后呢，这自然而然形成一个一前一后的这个感觉啊，所以这个是通过树的这个落地点，你可以制造一点。我编了一个词叫做落地点透视啊，就是树的落地点的这个透视啊。以前我们讲过近景的树这个落地点，中程的树这个落地点来怎么样控制你这个这个感觉啊，这个山水你究竟要画多远啊？你可以通过这个树啊，你要把那个落地点排得很整齐，一下子一座山的感觉就跑得很远啊。所以这些你可以通过这个树的相对大落地点的这个大小来，好，这个呢是我们现在另外一个写这个红人的这个笔墨的一个特点，就是这些皴法啊，我一方面用淡墨，然后另外一面呢是用很相对比较长的这些用笔啊，你看这个中锋的这些用笔。很长的这些用笔，又干又长的这些用笔，那这时候呢，还是要注意两种用笔，两种笔法，一种呢是画轮廓的这个笔法，一种呢是里边的这个补充的这些皴法啊，就说这个相当于里边来增加这个山石的这个结构的这种笔法，这两种笔法的。那个区分开啊，像这个轮廓的这种笔法啊，更中锋一点，更完整一点。然后呢，这里边的这些那个辅助性呢，注意我们以前画的这个强调过的这个互相衬托是吧？所以你看来，我们简简单单看这个山坡里边啊，我们来分解一下，这一个坡面是吧？然后呢，这棵松树立在这个坡面上，这是另外一个坡面啊。这棵松树立在这第二个坡面上面，然后这里边的这些辅助性的皴啊，就相当于收在或者衬托在，把这个坡面更进一步衬托出来啊。而这一个地方的这个坡面从这里开始，然后后边呢？又出来一个隐隐约约另外一个坡面啊，这是另外一个坡面的，然后另外一个坡面的这些那个内部的这些皴法的这些用笔啊，非常虽然也是这些很拉得很长很干胶的这些用笔，但是这些呢，把这个坡面给衬托出来啊，所以就是一个面一个面的互相衬托啊。后边画一块石头啊，然后这块石头。这用笔事实上也是跟这个山水的这个用笔一样，但是注意，我们把这块石头的这个相对位置跟我们前头的这个松树的这个相对位置给交错在一块啊。
好，这个我们画一个轮廓是吧？然后呢，这个轮廓的这个用笔，然后另外一个是里边内部的这些用笔啊，内部用笔使得画出来这个石头有一些内部的这个结构啊，就不是光滑的一个。然后这块石头立在这个坡上面啊，所以这块石头跟坡之间有一些在交错的这个地方互相衬托啊。而这时候注意一点啊，这块石头是在这棵松树的后边，是吧？所以你看，如果你中间来画一根石头上面的这个皴法啊，就是这一根皴的用笔，你跟我我刚刚才才说说的这些皴的这些用笔呢，把这个坡给衬出来，这不一样，因为这两个是前后不一样的东西是吧？所以你要画出来这个感觉，这个春的笔呢是穿透到后边来啊，不是是收收到到这这个个树树的身上就停住啊，这样就画出来就不自然，而是你要画出来穿透过来在后边啊，就说这根笔啊不是系在这里，而是穿到后边，然后吸吸过来，然后在这边。啊，隐隐约约也出来一点，这样呢才显现出来一个一前一后的这个感觉啊。这个松跟这个后边的石头呢，不是同样一个东西啊，所以你要注意这个互相的相对的这个关系啊。好，这个很简单的一个前头的这个近景的这个结构。好，我们继续画后边的。好，这个构图，你看这个构图非常简洁，是吧？啊，但是这里边呢，就是说这个构图里边前景跟后景之间，怎么样把它给有机的联系起来？实际上呢，它这里边靠这中间的这些水啊，把非常画面看起来非常空，但是最后中间有很多空白，但是整个画面形成一个整体啊。这个整体中间的连贯的东西呢，就是靠这个中间的这个水啊，把这个，所以这个水中的这个几块石头啊，也是起了这一定的这个作用啊，所以在很空的这个空间里边，不觉得空啊，然后不觉得这个互相之间没有互相联系啊。好，我现在画一块在水里边的一块石头，这时候虽然非常简单，是吧？一块石头，然后我们现在里边的这个结构的这些用笔，就是说里边的皴法的这些用笔也不是太多啊，主要是这个。那这时候呢，大家注意，你要把它画出来，它在水里的这种感觉。那在水里的这感觉，这里边呢就有一个石头跟水的交界面的一个问题啊，就交界面就是这一个啊，所以这根线跟你外边的这根线，就是石头外边自然形成的这个轮廓是不一样的。这根线是应该比较能够画出来比较润滑的这种感觉啊，比较圆润的这种感觉，跟水交叉的这个边界。这里还不是特别明显啊，但是呢，大家注意，就是说一定要控制好你顶上石头的这个边界呢，你这个石头千变万化无所谓，但是跟水的这个交错的这个边界呢，一定要把它给画的准确啊，不要这地方你要是一下子画了凹凸不平特别明显的话呢，反而就是感觉不出来，它这是一块立在水里边的，从水里边露出来的一块石头啊。所以这个也是相当于通过这个简单的这个用笔啊，把这个东西的一个相对关系，把这个东西的这个好像它跟水的这个相对的这个关系给画出来。好像这也一样啊，小心这个画跟水的这个边界的这个地方啊，要画的比较合理一点啊。
好，几块石头立在水里啊，然后这个虽然我水还没有画，但是你要是这个交界面画得好的话，就水的感觉就基本上有点出来了，是吧？你要画的这个交错画得太像这个顶上的这些用笔的话，这个石头就有点像立在一个山坡上，或者是自己不是立在水里边啊。所以这个你通过这个，好，我们继续画这个后边的这个坡啊，还是用继续用这个比较相对比较淡的这些用笔啊。这些墨啊，来画。好，这个是轮廓的这些用笔，然后我们先把这个轮廓给，就这个峭壁啊，这个峭壁的这个结构，先把它给画出来，然后呢，再来画里边的这些结构。对，峭壁上边的一些面啊，石头的一些面。好，我们现在接下来已经接近这个峭壁，也是在水里边，所以画到跟水的交界的这个地方呢，也要遵循一样的这个道理啊，稍微有一些比较光滑的这些用笔啊，画出来。它跟水的这个交界的这个地方，当然也不是一根直线，因为它也是一个自然的东西。但是呢，在那地方有一些。好，现在是画出来一个峭壁的这个感觉啊。然后这个峭壁呢，你看现在整体上面，我们看看这个画面啊，这个画面。有一些地方呢，我们还是要多加一点这个补充性的皴法的这些用笔啊，所以我们可以再加在这个峭壁的这一面啊，这个背光的这一面，可以再加一些这些衬托性的这些皴法的这些用笔。好。差不多这个皴法的这个皴擦的这些用笔啊，差不多到此啊。比如说，我现在这些用笔呢，一方面大部分是中锋的皴啊，但是这根笔呢，越画越干的时候呢，就有点带擦，所以就那个山水里边的皴擦点染的这四步呢，在这里呢，皴是主要啊，然后呢，顺带的有点擦，然后接下来我们下一步呢，就是这个点啊，所以我们现在相当于这幅画里边呢，基本上有一个，除了这两棵树都要用淡墨画出来的一个结构，一个意境啊，然后我们这个点呢，就用那个浓墨来点，但是这个点呢，还不光是点啊，还包括这些画一些小草啊，所以这个点里边呢有很多笔法。在点之前，现在我再先用这根淡墨这根笔把这个水给画出来啊，然后又过后我们又画一些水草，所以这个水呢，也是用中锋的这个用笔，跟我们上两堂课画那个梅花的时候呢，这些用笔也有点像啊。但是这个梅花里边呢，我用这个，因为场景比较，就是说透视比较近啊，看这个景物比较近，所以我里边我说过，这个水呢，我喜欢用这个偏锋拖的这个用笔，这也可以啊。但是我们 keep 它这个 consistent 用那个中锋，但是用很干的这种用笔啊，然后呢，画出来这个水啊的这个平面，所以这个是很重要一点啊，注意这个瓶子。就我看上堂课那个梅花的
大家画的那个水啊，有一点呢，就是说你当然有水坡不是平的，是吧？但是在稍微远的地方呢，你要稍微控制好这个水平面啊，就是有了这些比较平的这些线之后呢，就能够把这个水的这个感觉给画出来，就是靠近这个石头，这个有一些水坡，所以这些线是弯的，但是呢，包括呢有一些那个比较平的这些线啊，把这个水啊这些平线好，这个整个淡墨，我们现在就最后一步，我回到刚才比较浓的这根笔啊，还是来画这个。用这个中锋啊，来点穿插点染啊，我们现在点第三步啊，然后那个染，也许我们可以用它这种山水里边最常用的这个，稍微用那个花青紫石染一下就是。好，这个点呢，你可以这个点是这样，因为这个点很难控制啊，就是说很难说得清楚这个，所以你可以这时候你可以参考一下它的这个点法啊，就是说那个点在哪呢？这个相当于这个点呢起了一定的这个辅助性的这个作用啊，把一些界面给 highlight 出来。好，那这几点啊，我现在画的这在松树底下的这几点，你把这个松树周围的这个给烘托出来，给衬托出来啊。然后现在呢，我现在画这个石头表面的这些点啊，就你上边的小树、小灌木啊这些，就是有疏有密的这几点啊，然后现在这顶上石头这顶上，我用另外一种笔法呢，稍微把那个笔锋，就是说这些点呢稍微立起来的这些啊，稍微就下边这些点呢，我都是用比较圆的这些就是中锋啊，垂直这个，这上边的这些点呢，我稍微立起来，把这根笔呢，把这个点给立起来啊。然后接下来还有除了这个山石上边的这个树干啊，刚才我们这上边已经有一点了，这里再加一点啊，就说在那个树枝上边啊，显得这个树更有一点生气啊。就是上边的有一些，自然的这个东西。好，接下来呢，另外一种点啊，这个以前我们画山水的时候呢，画一点小草，在水里边的这个小草。那这个用笔是怎么弄呢？是落笔轻，然后收笔收在这个水纹上边啊，所以你看这个，不是很好 control 啊，所以我现在有一道水纹在这里，然后现在再画一道，水纹在这里，我现在再画一道，然后呢，我这一些那个。像从水里边冒出来的这个水草啊，就是说，就落笔稍微轻，然后往下点啊，然后点出来这个，收笔这个地方跟那个水的水面呢，刚好跟它交，停在那里啊。好，我们继续来看看这个啊，绕着这个石头边上也有很多这样的笔啊。
就是水里边的啊，然后我们过火在还有长在石头上面的这个，又是另外一种笔。那这些浓点是不是把这个画面啊，把这个水里边的这个结构给烘托出来、衬托出来啊？然后这个石头上边啊，这个我们可以再加一点根据啊，加一点这个类似的这个这种那个其他的比较标准的这个开点啊。好，我们下边在画这个峭壁上边的有一些草长出来的是一些小草啊，这个又是另外一种用笔啊。你看它的这个，就是说加了这些笔了之后呢，把这个峭壁上边的一些面的这个结构给衬托出来啊。所以像这刚才这一些，我们把这个水纹给衬托出来是吧？这个把这个山坡上边的那个结构衬托出来，这一些呢是把这个峭壁上边的这个一面啊，所以注意这个路现在是起笔点啊，把用起笔把这个坡面给衬托出来啊，从起笔从这开始，从一个你要衬托的那个面开始啊，然后往外画。所以跟这个是相反，跟它长在水里边的这个是相反。就是说，起笔的这个地方是这个你要衬托的这个面啊。所以你这个面呢，当然是看你这个不是一个面啊，不光是一个点啊，看你的这个构图上边的啊。这里有好几个面啊，像是那个峭壁上面的这个自然的这个很多面啊，所以加了这个草之后，这些面就更进一步显现出来。还有另外一个呢，这些草啊，从这个面出来，但是往外撇的这个用笔呢，要注意这个角度不太一样啊。然后使得他们互相之间有点交错，就是把这个草也是画茂密出来的这个感觉的一个要点啊。这跟刚才我在讲这个画松针一样的这个道理，就松针的用笔不多，但是通过这个交错的这些用笔，把它画出来一个比较茂盛的这个感觉。那这个。技巧就是你看看这些用笔之间互相交错啊、错落，互相那个交叉。还有另外一点呢，我觉得是有点难啊，但是你可以看看它岩画里边的这个撇出来这个用笔，并不是像这个草是吧？撇出来是吧？这个笔像撇捺的这个，但事实上你仔细看它的用笔，它是收住的，所以你这个不太好 control，但是呢，你可以慢慢体会一下，这个收住了之后呢，这个草的这个感觉呢，就不是，就是说这个笔墨的这个感觉呢，比较啊，这个收最后是这个笔是收住的，不是撇出去的啊，所以这样使得显得。这个用笔比较有力一点，但是这个呢，一开始不是太好控制，所以也不用太讲究这个。但是你可以看那个原作，你把那个图片放大，仔细去看看啊，里边的这些用笔很有意思。但我们第一步先要强调的就是这个。笔的起点这个很重要哈，使得它达到一个效果，达到了这个帮你衬托出来这个面的这个效果。然后事实上呢，这个
我实际上一直都是用浓的在画，但是呢，你可以一样慢慢的笔尖稍微 touch 一点那个淡墨啊，然后来画，把它画出来一个浓淡的这个。好，然后这个跟它交错的这个地方，你看，来我们两种笔的对比，就在水里边的这个是刚才的这种点下去落笔轻，然后点下去的这些用笔啊，然后长在翘笔上边的是另外一种用笔啊。好，你看比较简洁的一个画面啊，这个。整个画面完全用淡，就是30部分用淡墨啊，然后通过这个淡墨，通过这个点一下子，把这个它这些结构，通过这个点把它给衬托出来。好，我们来稍微先展一下，它岩画里边好像没，岩画里边没有，我们跟我们下一幅应该是差不多一样的这个先展的这个过程，用这种花青紫石的这种简单的。颜色就用一点点花青，一般来说呢，紫石打底是吧？所以先用紫淡淡的这个紫石来染，几乎所有的地方你都可以染啊，染一遍。但是我们现在主要把这个树干，然后呢，我们来看看这个怎么样画出来这个 contrast 比较明显的一个 contrast 的。山石呢分成两类。啊，我现在先来那个讲这个树干啊，有一面我稍微留着这个空，留着这个空白。后边的这个山石，来看看怎么长。就有一块石头啊，是紫石为主，另外一个跟它相称的以花青为主，然后使得形成一个一前一后的这个感觉。然后有点对比的这个感觉。一点点紫石，这种画法呢是叫做抢见山水，就是让回到我们最初讲的这个历史，就是黄山画派从黄公望开始，虽然抢见山水呢，就是用。紫石跟花青这两种基本颜色，不用太多的这个颜色，偶尔会用一点石栗啊，然后但主要的就是紫石花青。绛的意思呢是红啊，就是紫石啊，所以基本上以紫石作为一个主要颜色啊。所以从黄公望开始，然后到近代啊，就是黄宾虹，就是。画了很多抢见山水的这个作品，这个这种风格的这个，好，其他的我们来把它讲成这个。
花青就是用花青来作为，也是很淡啊，不用太浓。那这时候呢，我们从这个松树的这个树叶开始，这时候呢，我们可以回忆一下我们以前画这个松树的时候，我跟大家染的时候呢，沿着这个中心啊，就是松针的这一个每个单位的中心往里边点，让它自然而然往外印啊，把这个墨水或者是染的这个颜色呢往外印，所以更进一步加强每一个单位的这个中心的这个感觉啊。所以你看这个，你可以每个单位往上点啊，让它自然而然往外印啊。当然不用，你可以再发挥一点，可以长得更，不是说每有单位的时候才要长，是吧？但是就是说有一点这个进一步加强这个松针的这个单位的这个效果。对，抢见山水从黄公望啊，然后这个清室生啊，他们也画很多，这个黄山画派都是这个风格的，就是用染得非常淡啊。这个红人的很多画，事实上都是这个抢见的风格。好。染了这个松，下边呢就是来染这些石头。有一部分的石头，我们用这个淡淡的这个花青来染。所以，相当于这两种颜色非常比较好的一个 contrast 啊。但又不会影响到这个笔墨的这种感觉。好，然后后边的这个翘笔呢，我们就把这个翘笔的这个底下啊，就是靠下的这一面，我们用这个花青，对，画出来一个两种颜色，包括是上边的有一些，你看我们刚才画的时候用皴法画了一些结构，所以这又是另外一个，就是红人。啊，包括这个其他的青室生里边的这个一个很重要的这个特点，就是用干笔画结构啊。所以这是什么意思呢？你看这里边这个山石里边，我们刚才用的这些用笔里边，这个里边的这些结构，除了这个制造出来这些面啊，这个山坡上边，就是说这个峭壁上边有一些石头啊，还有一些露出来的这些石头，跟周围的这个大的这个面不太一样，所以这些结构都是用这个线来那个把它给画出来啊。这个位置跟那个形态非常的明显。这一幅画呢还不是特别明显。我们接下来再画的第二幅画啊，就是这个山上的一块一块石头啊，这个互相之间好像这里边大概类似于这个，就这块石头是吧？这个后边的这块石头跟前头的这个坡啊，这个中间的这些轮廓跟它们的交界这些形态跟位置啊，又比较我这里有一点点，就是说这个山石里边的这些，除了这个大的结构之外，露出来一些小的这一些啊。
意思跟结构，我们要比较清晰的把它给画出来。好，这一幅就画到这啊，然后我们接下来再继续画一幅山石比较多的这个，还有包括其他的各种种类的树。好，这一幅就是说非常简洁的画面啊，然后中间大家注意这个这么空的地方，通过这个水把这个前后的这个结构给它连起来，然后整个画面非常简单。但是这个简单里边呢，我们在画的这个过程呢，注意啊，这些这我觉得今天的这个 highlight 的就是怎么样用淡墨画出来这些结构，然后呢，用这个浓点来把这个结构给 highlight 出来啊，衬托出来。